本视频含恐怖惊悚元素，胆小的请谨慎观看。暴雨过后的深山老林里面可以钓到什么鱼啊？本期来到福建省尤溪县广前镇一个山体水库。由于最近一直在下暴雨，所以这个水库水也是非常黄。前几年我有钓过这个地方，那个时候草鱼、鲤鱼还是非常多的，不知道现在还有什么鱼啊？大家好，我是小莫。我们福建直接从春天变成夏天了，今天可能有37度左右最高温。最近一直下冰雹、下暴雨，都没什么好地方可以钓鱼。今天准备顺着这个省道转一转，看一下有没有什么好地方。尤溪县的西城镇啊，这个镇还是挺大的。看这个种的那个啥，全部被水冲掉了。前几天有些地方下冰雹，还把这个叶子给它全部打烂了。这条溪里面有鳟鱼啊，改天来探一下。还没到就开始爆装备了，今天这必定要报户啊！为什么我说这个地方水质好啊？我捡一样东西给你们看一下就知道了。这玩意啊，只有在水质特别好的地方才会有。这个地方垃圾真的好多啊，先给它收一收。这么大，够装了吧？糟糕啊！我有个经验啊，凡是垃圾越多的地方，鱼越少。你们看这一根是什么？竹竿。我感觉今天要空军啊！水位好满呀，都没有位置。这底下都是草，很会挂底。这个季节钓水头应该会比较好一点。这已经很久没有钓鱼的过来了。没有位置好像。这钓位非常难找，就这一个钓位。给它快速的搅拌均匀啊！这边小鱼闹窝比较厉害，所以给它开硬一些。先用搓耳多搓几竿。水这么浑，可以钓吗？哇，刚才头非常痛，感觉。现在开始钓鱼好多了。一口都没有啊，然后感觉人又有点不舒服。
帐篷搭起来，先睡一觉再说。什么时候睡醒，什么时候再来钓。随便吃了，泡面煮一点。还带了葱，准备拿来煮鱼的，用不上了，没有鱼吃了。这一锅就放在这边，说不定等会儿有鱼煮呢。人有点不舒服，今天还是睡觉吧。我去，12点多了。去看一下有没有口。哎呀，前面有个大哥在钓鱼，不知道什么时候来的。问一下，兄弟，你什么时候来的？没听到可能，走过去看一下。兄弟，你啥时候来的？估计他那边在狂吧，哪能理我？我先下去钓一下吧。他不回我算了，他钓他的，我钓我的。挂底。哦，上鱼了，看没？黄亚丁啊，可以钓了，不大。哎，这个东西好，人家在钓鱼，不要拿灯照它，会被人家骂人呀。哎，兄弟，有口没有啊？兄弟，怎么不应我啊？大哥，人呢？收竿收的这么快？收掉，收掉，收掉，不掉了，不掉了。不要了。还有一条鱼，不要了。这个什么破灯？
装了，不装了。不装了。我去，这种2层楼高，他就这样子跳下去了。天都快亮了，4点55，可能是1点左右出发的。袋子挺好的，这袋子挺好的，拿去洗一下。哎呀，到了。今天这个天有点冷啊，
刚刚加了一件衣服，还是感觉有点冷。换了一个位置，再过一会儿天就要亮了。完了，手表没电了，手机也没电了，哎，来了来了来了！什么鱼啊？石斑啊！石斑。哎，这条还可以啊，也是石斑。来了，又是石斑，2只左右。来了，哎呀，又是石斑啊！看来这边石斑很多。来了，开始录像。看这个吃了我多少的饵，肚子大大的。这石斑也是越钓越小啊。也不知道钓了多久，钓这么多。先给它放了，这等会儿退水就死掉了，不然。这里退水退的比较快。怎么天还没亮啊？